如果你的车雨刮器有异响，刮不干净，今天教大家一招，几毛钱就能搞定。我们只需要去超市买一支2B 铅笔，用铅笔芯在雨刮胶条上反复涂抹，摩擦几下，这样就能减少雨刮器的卡顿，消除异响。很多人应该都知道，用铅笔在锁芯里反复刮几下，就能让开锁更丝滑。其实是同样的原理，铅笔上黑色的铅笔芯就是最好的固体润滑剂。新换的雨刮器上黑黑的东西也是它，千万不要觉得脏，给它洗掉了，这个是润滑的关键。